伟，这我还真没听说过。你把我灌醉，祖上人黄大伟，好，他的那个就是有名的名门，有没有？绝对不是在卖金门高粱的，这样子。有名地方在哪里？他想东北军事。他们都趴下来了，真的很难笑哎，跟金门高粱有什么关系啊？你就好好讲吧。我跟你喝金门喝高粱很容易醉，这样子。然后呢，东北军有没有是我家？这是他的曾经讲过的一句话。东北军是他家的话怎么说？他有一个干外公，非常的有名，在我们整个中华民国历史，也跟你讲中国近代史上面，有没有？他是一个没有办法能够去忘怀，也没有办法去忘却他的。张学良，张少帅。张学良是黄大伟的干外公。是。哇塞。是的。这么来说哈，张学良是张作霖大军阀的那个儿子嘛，他长子，当时有少帅的这个职称嘛，对不对？那最早期的时候，那个九一八事变之后呢，他其实他的历史功过有没有？是各有评价。为什么讲各有评价？因为九一八事件之后有没有？他把东北丢掉了，他三十万大军没有打过一发子弹就撤退了，然后呢就让两万多的日军有没有占领整个东北沈阳一带这样子，所以当时还被人家骂得要死。后来之后呢，在整个西安事变的时候，他贴了梁虎城的那个。就是他旁边那个 partner 梁永成的那个宋勇有没有认为当时的蒋介石有没有是不打日本的有没有只是为了剿匪而已，所以就把蒋介石扣押起来。简略来说就是这样。后来之后他就被判了10年的有期徒刑。照理讲呢，判了10年有期徒刑就应该10年做完之后就应该放他，对不对？没想到之后就被拘禁了50多年，被蒋介石跟蒋经国父子有没有这么一直监禁啊？从哪边？从新竹监禁到了高雄西子湾，再从西子湾之后监禁到北投的温泉区。很奇怪，他每一次监禁他都是在温泉区，怪怪的这样。最后的时候，有没有在李登辉担任总统的时候就把他释放了？后来之后呢，他就移居到了夏威夷去，之后在那里过世。这样，那你会讲说，哎，奇怪了，那为什么他是他的干外公呢？因为他的母亲，他的母亲是张学良的干女儿，所以他是算可以算是他的所谓的干外公，所以他是也是名门之后。另外，就刚我们前面讲到了那个所谓这情治系统的问题哦，早期的时候在军情局里面，其实现在还在，但是现在在后我们讲的后室那个地方哈、哦。早期的时候，你看我们过去看到的那个中情局的时候，每次只要有一个情报员殉职了，中情局的这个墙上面，可以用人工有没有凿一颗星星，代表一颗星星陨落，就是一个已经敲一颗星出来，对。那在台湾的军情局的话是怎么样呢？是一位情报局有没有？一情报员在敌后有没有被俘有没有？然后呢殉职的话有没有殉国了？我们会点一根蜡烛，在那个墙上面就。有一个也是有一个像很像军区那个墙一样，后面有一个国徽，然后下面会有一根蜡烛点上去，然后就代表我们有一叫纪念一位就是说已经殉国的这个同志这样子。过去的时候在国父纪念馆其实有相对应的一面墙。国父纪念馆在哪一面啊？是早期的时候拆掉了，现在没有了。现在没有拆掉了。早期的时候你只要看到有一个蜡烛放在那边怎么样？其实有没有就是代表我们一位情报局员、情报人员有没有？事实上已经殉职了这样子。那为什么那么清楚呢？因为我的爷爷祖父以前是国防部二厅的副厅长。那很大耶，很大，有吗？刚刚都听完了，这是一堆星星打麻将。不是，因为国防部最大的就是部长嘛。那再下来就是他了。哇哦！就是，也就是说，我们家是情治系统出来的。对。我们虽然不是这个人保密，对，虽然不是第一大，那也是第二大。所以大家在这边辛苦的赚钱，辛苦的上通告，其实背后都是有没有将相之后望族之后，真的失敬失敬。所以啊，富不过三代呀、啊。好，感谢你收看中天娱乐台，每天晚上10点新闻娱乐通，明天见了，拜拜。我觉得我今天晚上做梦都会梦见光晴姐。